we're already talking way too much. Hello. Hello. Check this out. You, Lindsay. Oh, wow. So you're the driver. This is actually the light stand. Okay. I thought I will use this, but actually. You need to use it. We also have any other accessories for GoPro. Yeah, I know you guys do lots of GoPro stuff. Yes. GoPro stuff right here. Got but it. We didn't display that product. But I love this. any new stuff? Yeah, coming? Right. For this tripod, we have just released last month. Oh, okay. Yeah, the Aircraft 3, which gear is the F38 quick release system right here. So this is not an Arca plate. Yeah. Yes. F38 from Falcon. Oh, okay. Yeah, right. So it's very lightweight. Carbon fiber. Okay. And very easy to make the setup. Okay. Just choose. Oh, just one twist. Okay. Yeah. So and there is the miniature pen to forehead right here. Okay. So very easy to control the level. Okay. Yeah. Okay. So very convenient. So this is the only new product in the NAB or like. This is the latest one. Oh, latest one. Okay. Yeah. We're trying to mini promote on it. This product. And for this kind of product, do you know it? The Olog series. None. Yeah. So for this product, we launched it last year. I mean, like. Yeah. So the element should be the phone case. Yep. This is for the iPhone. So there's magnetic part right here, and it's very easy to mount with the different. Mount with the different mounts, or for this for GoPro, and for this for the Arca Swiss. Oh, that's Arca Swiss plate. Yeah. And for car mount and for bicycle mount. Okay. And you can also use this one to attach with your smartphone as the universal sticker. Okay. Yeah. Universal one. But I mean like the sticky part, maybe, I don't know. Okay. Right. Yeah, thanks for helping. Yeah. Welcome. This is my main case. It belongs to the bowl. Oh, you can use it as a, like, okay. And also use it like a tripod on the. Yes, yeah. Tripod. Or stand. Like a stand. Yes. Okay. Pretty cool. Okay, for you? Oh, thanks. Phone tripod mount. Okay, sure. It's beautiful. So you guys are all from China? Yeah. Okay, I'm from Taiwan. You're from Taiwan. Okay. So you can speak Chinese? Yeah. 讲中文啦，讲中文也可以啊。是的，没错。 用 WeChat 吗？ 没有，你没有扫这个吗？ 要扫这个吗？他可以扫。哎，你是 KOL 吗？ 有在做 YouTube 啦。 YouTube 你的 follower 有多少？ 大概1万吧。 没有，其实就是 就有跟几间厂商合作过，就像什么 YC Onion 也有合作过，还有几个。OK， 反正就是你可以联系我们的 marketing， 然后你也可以寄东西给我玩。对，因为我们是要做一些新媒体的。对啊，你们也要行销一下嘛，对啊。对，因为 digital marketing， 我们要去找不同的 KOL 或 KOC，所以你有5000粉、10000粉，我们都 OK， 没有问题。可以啊，我可以给你张名片的。哎，麻烦你。来，一张名片给你。你也姓王啊？哎，是。那我们都姓王。500年前可能是一家。是。OK。对，因为我们现在也是在找 KRQC， 来推广我们的视频，因为在台湾也挺重要的，对我们说。对，大家都这样说，然后我们不知道这样。我们台湾有跟开年。哦，开年。对，所以他们也有进像是那个神牛的东西嘛。对，还有那个卡基西 GGS。哦，那个。
怪兵器什么东东？怪机师。哦，怪机师。对，那个怪叔叔。哦，他也有。对。OK。然后还有，我们现在也在跟正成在谈。哦，正成。对，所以几家。他因为正成没有什么实体的通路，他都是走线上的，所以就比较，我也不知道，比较难说。哎，我去看一下我东西。是。像怪机师，我就可以说，哦，我现场看到这个东西，我再去买。对，他经常做 live streaming 这样子。对，没错。对啊 ，OK。接下来我们可以把你推过去，我们可以尝试一下。你们还没有推过来吗？我觉得看起来很多啊，像是我们那个有。之前有联系过你吗？没有，还没有。哦。但、okay. 但就因为看你们在那个，像是我们有那个虾皮，你们知道虾皮吗？虾皮。对，其实还蛮多你们的产品的。对啊，我像是有那个 Lenzi， 我不知道。像是那个相机上面有那个，这个，像是这种东西我也有买啊，对啊，就是还蛮。就这是我大概介绍一下，就是我们公司有两个品牌，然后是 Ulanzi 还有那个 Philcam， 所以他那边算是比较对专业的吗？但是我们两个是就独立的部门哦，对，就独立合算的。快拆的，就是主打就是一个相机，还有三脚架是快拆的，然后我们。一般的话就是比较成功的，有灯有脚架，然后OK， 就那边比较像是兔龙屁剑之类的。对，你可以，哎，您是？没关系，我上网查就好了。啊？您是从国内来？我在台湾，台湾那边。对。我们在台湾的话也有那个，应该有。他刚刚有说，对啊，对啊。有个那个商场。对。但我通常买都是从那个其他的通路啊，就自己买。对啊。盖吉斯那边，它会比较贵吗？好，谢。它是比较贵吗？它那边？没有，就是还要特别移开过去吧，因为我们台湾其实是快递那些都还蛮方便的，就都免运费啊，就变成你就送来送去这样子，还蛮方便啊，就不需要特地跑过去，除非你有一个东西可能像是假设有两个产品很相似，那我想要去比较，我才会可能到现场去看。Oh, OK， 对，那个可能就是实体他们比较大的优势吧。那网购就是方便啊，对啊。是自己做自媒体，然后我也可以给你一张名片。可以。就是，其实我什么都做啊，我其实比较偏向摄影是吧？对，我是摄影师，但是像前期、后期其实也都有在做，反正就全包啦。对。你可以，就是我们可以有一些其他的合作，就是我们的产品上新的时候。对啊，其实我也有做在开箱，像是你后面那个 QR code 啊，可是你们那个是 YouTube 啦，但我不知道你们。可能要翻墙才能看。我可以回去那个让我们的市场的帮你们。OK， 可以啊。还是蛮需要这一块。对，欢迎。对，我们有一个肩带，您可以看一下。你说什么东西？好，谢谢你的帮忙。就这个是我们新出的，就是这个快拆的，就是这个肩带，然后你可以好，有点像 pick design 的那个东西，有点，但是不太一样，可以跟小一点。然后我们主打的话也是那个快拆的，然后它是第二天它是暗的嘛，然后我们这个话就是这种的，哦，直接拔起，哦，对，磁吸的，就是这种磁吸的，你可以看一下。哦，然后有重量，它就比较不会掉下来。我们有用它拉那个路虎的车，就是没有问题的。哦，就到时候可以传那个视频给你。OK。对，我可以在这里，我给一条给你，你可以回去那个。您是用的是什么相机来的？啊，我把它放在那个饭店里面。对，我们有三个 size 的，就是这种的大一点，然后就是中号的，这个再小一点。哦，我是比较大台，像是。这是台湾的一个那个。哎，你好，你要扫吗？可以啊。我找个大扳手，找那个啊，这里，找那个 B 的，这个不是，这不是扳手，这个是扳手，就那个六角扳手。调那个设备数的，是，您是用大的相机多？对啊，这个好一点，这个好一点，然后你可以看一下，然后到时候。所以其实你那个这边的部分都一样。对，都是一样的，都通用。这个的话就是，就只是袋子的粗细这样。不是，也不是啦，这个怎么讲呢？就是这么跟你说，
像我们的肩带阿德兰斯袋子的肩粗细不一样，价格不一样嘛，对对，每个人的可能喜欢程度不一样，那像这种可能女生喜欢细一点的，那摄影师也有女生看你的相机的大小，对，然后这个肯定是最舒服的，因为我们这里面有那个软的东西是往里面去搂的，然后的话像这个比较普通嘛，就正常的这种，你要看正常人，有些人的肩膀啊，那个因为这个杯酒通常都会有点痛，对对对，它这个就比较，那这个呢就是你原厂不是有肩带吗？那就可以把它替换下来，如果你想用我们的这种快拆的这种系统的话，可以用这个替代下来，就是原厂的肩带可以配上我们的这个快拆，所以你买一组这个之后里面也会包含这个吧？这个不会，这个是单独卖的，哦，这是单独卖的，对，你买一条肩带里面是有四个这个东西的，对 ，OK OK， 就你可以放两台相机上，对啊，没问题没问题，谢谢，不好意思。谢谢。那我们的那个快餐也可以送一个给你，然后你可以回去那个，它是转接的。它下面是？下面它还是有时间，看一下。它就是这个，然后你这个的话可以接到任意的，就是螺丝孔上面的，然后它是就是这。然后像是放荧幕那些还蛮方便的，对对对，它可以接到任何接口是 OK 的，然后我们这个品牌的主打就是这种快拆快调，就是不需要理螺丝的，所有的包括你看那个图龙上面的这些我们都是可以直接，就它都是比较就是这种接卡的，就这就是我们，我觉得这个接卡，对，接卡，我觉得这个的话连接测评应该还是蛮酷的。对，其实目前我们台湾市场做的不好，如果说可以，什么不好吗？做的不太好，就我们台湾市场做的不太好。然后，Do you mind if I can? Sure. Yeah. Thank you so much.是啊，对，台湾这样吗？其实这个我们在国内还有包括说在那个欧洲、美国这边卖的都挺好的。BH 啊，然后像我们在整个欧洲的话，他们其实接受度挺高的。但台湾那边的话，我们就是接受度挺低。我们这边可能像 是，我觉得还是说我们的那个行销部分，对，代理商做的，可能你们找错代理商了吧？也不能这么说，就是可能是他的品比较多。哦，像是正成他们的东西就对，他们的东西就比较多，然后可能在这一方面的推广。没有说非常的重视，因为他们还是有他们主力的东西。对。OK OK。如果说可以帮我们，当然欢迎欢迎，出一些，一定要的、啊。因为其实就你们应该也算是，你们这样算是后来才出的另外一个，14号才发布的，14号就哦才发布，对，才发布的，然后就有这么多产品这样，就是一整套。我们本身之前这个是有的，这个是新产品的，所以你们这些其实之前是都在有蓝子的品牌下面，一直是我们自己，我们一直是独立运营，我们的 support camp 一直是，所以你们是被他们有点像是，因为他是我们的母公司，对啊对啊，我们之前团队比较小，所以他得到他们帮助多一些，但现在都是我们自己独立运营，哦 OK 投资了我们这个团队，但是我们是独立运营，独立核算的。然后，因为今年是我们第一次来 NIB， 对对对，所以我们就在一起展。OK OK， 很赞很赞。好。对，这个就是我的 first time。这个坏掉？我知道，没有坏掉。你等下去后面找个那个设备处的，随便找一个那个空格子，里面有那个扳手，他只要把那个拧一下就好。好的。好了，那就感谢你们。谢谢。对对对，就之后再多联系这样子。OK OK， 谢谢。嗯，拜拜。